理想车友，我们新车提回家必备的一个配件，那一定是这款出风保护罩。在我们理想后排主副驾驶的座椅下方各有一个空调出风口，它这个原厂没有做任何保护，缝隙非常大。像后排乘客脚底的沙石，还有小朋友的玩具零食，一旦滚入这个出风管道里面，就会产生异响异味。想把它清理出来，要把整个地板拆掉，又费时又费力。所以我们新车提回家这款出风保护罩一定要给它安排上。它背后的话采用的都是无痕胶4调背胶。然后直接往里卡就行了，有效避免杂物进入，同时的话不影响正常出风。有需要的理想车友，我把链接放在视频左下角了。